大家下午好，兄弟姐妹，吃饭了。哎呀，今天下雨天，吃这个三鲜汤，还有家常豆腐，还有芹菜炒肉。这两天牙齿疼，所以没拍视频。我牙齿疼，扯的那个神经，哎呦，今天稍微好一点了，搞片生姜开胃。这三鲜汤，冬笋，还有油豆腐，还有那个鱿鱼打的汤。像我们这里酒席啊，第一道菜上这个菜。现在只敢这边嚼，这边不敢嚼。以前经常吹牛，家里面牙齿我最好，现在不敢吹牛了，牙齿从来没痛过，这第一次。这豆腐可以，非常嫩。吃的干干净净，谢谢。大家中午好，兄弟姐妹，吃中饭啊，吃个八爪鱼。
还有酸萝卜，还有峨眉豆、白菜。这个是峨眉辣，峨眉豆炒这个辣椒，现在秋辣椒特别辣。做完事吃饭特别爽。这是姐姐做的酸萝卜，非常开胃啊！妈妈待会儿做饭了。哇，好酸！
大家晚上好，兄弟姐妹吃晚饭了。今天老妈做的粉蒸肉做了2碗啊，还有土豆片，还有这个坛子辣椒。好吃。大口吃肉。谢谢下单。没呢。老妈，不是你说这个坛子辣就不辣的？难受。哦，哎，这是贵。我一吃这个辣椒就打嗝，酸辣非常好吃，这。这粉蒸肉看着油啊，油啊不腻。啊，太酸了。老妈，你做这个坛子辣椒是不是放醋了？哪里放醋了？怎么这么酸呀？哎呀，我吃不了酸，但是又爱吃。你再放一个。
这个坛子辣椒，怀孕的人喜欢吃蒜的人非常爱吃，非常合适，好酸。你老王这粉蒸肉，给老妈点个赞，谢谢。大家中午好，兄弟姐妹，昨天晚上吃鸭肉啊，今天少不了一碗米粉，特意留了个鸭腿啊，拍视频。先来上一口，太多了。先把这个鸭腿解决掉。咋老死了？是嘴巴都是屎。哎呀妈！吃的满嘴是油，拌一下。其实这鸭子里面这个鸭肉，这个生姜也好吃。这第二天的鸭子吃的更入味，当天的鸭子还没有第二天的入味。这样吸粉的话会好一点。如果你这样，这样吸的话，那个汤汁等一下溅到眼睛里可有你受的。好多兄弟姐妹说娃子不会吸粉，不是我不会吸粉，我不敢那样吸啊，吸一下等一下那个辣椒水都溅到眼睛里去了。哇，好过瘾啊！
给力！大家中午好啊，兄弟姐妹，刚拔完鸡毛，哎呀，鸡毛还没拔完。为了感谢新老客户对我们家里的支持，然后中秋节跟国庆节，我们家的鸡啊，新鲜的鸭子不是没有给你们做活动吗？现在给你们做活动，然后我把这个鸡放在这个视频下面，大家有需要你们去拍吧。鸡也快卖完了，然后谢谢大家支持，这么信任我们一家人，谢谢大家啊！吃酸菜粉蒸肉，油辣椒，还有这白菜，还有这粉蒸肉。做完事情啊，胃口非常好。哥哥姐姐还有妈妈都在拔鸡毛，今天晚上又要加班。啊，哎呀，肥不肥？哎呀妈，身上鸡皮疙瘩都出来了。
粉蒸肉啊，是吧？嗯。哇，酸菜，我都干了一大碗饭。我都吃了一大碗饭。哎呀，我又想猪肚包鸡了。猪肚包鸡，又是酸菜。这拆一下饭了。干饭，我们先干饭啊。小姐姐们帮我点点小红心好不好？我们做个数据啊。好。对。先装饭。给个1条粉丝灯牌好不好？先装饭。先装饭。不是我问我。先装饭。我在。吃饭要吃干净。我们现在能吃饱肚子，来之不易啊。大家晚上好，兄弟姐妹，吃晚饭，油辣椒、红烧肉、白菜，还有这个海带丝，还有这个油辣椒，在我们当地叫过辣子，非常好吃的。这白菜越来越好吃。现在早上开始打霜了，打过霜的白菜是最甜的。今天饭有点干。哎呀妈！这有点像动物园，鸡、鸭、鹅。
这是一块肉，给它扫一下。大家下午好，兄弟姐妹，开饭了啊！吃香肠、生姜，还有酒鸡、白菜、胡萝卜。还有这个打屁豆，这酸萝卜拌饭。